往前走，往前走。OK OK， 就这样，这样，别动了，别动了。OK， 带着两个女性朋友一块自驾旅行，真的很操心，真的很操心。咋了？我等你多久？我在那儿等你，我在这儿等你。你又走错路，我上厕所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九点，我现在呢是在云南的，这是凤庆县，带着瑶瑶还有玉峰子，我们这次在云南周边玩一玩，带着他俩出来啊。瑶瑶的车呢，它的动力小，然后车身又重，老是跟不上，所以呢一直在后边拖着。玉峰子呢开车技术不是特别的熟练，所以我们在路上的这个行程特别慢啊。我们今天要去一个山上面玩一玩，让他俩把车停路边，干脆坐我车得了，因为我们还要回到这个凤庆县。收拾好了吗，两位？好了。带我们去哪儿？你俩把我们带成卖了。你俩真墨迹啊，你俩。我没有墨迹啊。那我背个包啊。啊，是坐我车，这次坐我车往山上去。这就是为什么不让他俩开车，看这小路，这就能一个车过去。这路我也能开呀、啊。这很，你能开能开，咱要上去了，天都黑了。好吧。是不是带着你俩上去，天都黑了？是，我这倒车倒半天了。看，刚刚走的还是公路呢，这会儿就变成土路了，爬山。我晕车了，这里。晕了。嗯。行，你躺那儿先休息一会儿。躺着呢，躺下休息吧。我的大腿上，看这个。哇，这路是真的烂哦。对，这搞不好还得开四驱呢。天哪！我们现在是走这个盘山公路，现在都是土路，我们是要到里边那个山顶上面的，我们的目的地。看这边，不得不说，云南这边茶叶比较出名。你看这山上全都是茶树，一层一层的，跟梯田似的，那些都是茶树。瑶瑶在车上也晕车了呀，晕车了。嗯，不舒服，别拍我。在高原上都没高反，到坐山路就晕车了。我只晕你这个车，晕九点的车。好，休息会儿，休息会儿。我开车开慢点，慢慢走。我们现在到山顶了，翻山越岭到山顶。能想象吗？这是山顶有一个湖，大黑龙潭，看那有标志。等会儿找个地儿把车停一下，看一下啊，在山顶的一座湖泊。干啥呀？真的假的呀？啊？真的假的？我开车没这么猛吗？把瑶瑶给晃吐了。没有水，过来点水，一水。歇会儿，歇会儿，歇会儿。这个上面还是很凉爽的。这是在凤庆县最高的一个山顶，也是凤庆县最高的一个地方。这就是我们今天要来的一个目的地，大黑龙潭，原名又叫天池啊，我叫它天池。这是这附近几座山里边，包括我们在这个县城里边最高处山。山上面呢还非常神奇，有一座湖，这个湖一年四季都不干枯，是吧？在我视频当中，从昨天那个视频到今天这个视频啊，相处了两天，给我的感觉，一个是文文静静，一个是啥？你说。瑶瑶太活泼了。对，瑶瑶太活泼了。我们在一块玩，瑶瑶是主要负责这个气氛，气氛搞好。肚子来说，我刚刚吐了。它这个湖全是黑色的。那边还有小树林，完了那几个大哥过去了，我们仨也去小树林这边穿过去，带我们去小树林呢。对，带你俩进到这里边，有个小树林，刚刚一群人也进来了，这里边应该有什么好玩的吧。他进来之后明显感觉到这里边的温度变低了，山顶上的温度就是低啊。这个上来是一个寺庙。有人呢。有人。你好啊。你看我姚姐这社交能力，社牛。有没有遇到老熊？熊，这里有熊吗？有。哎呀，我们刚刚就那个从呀，裙子飘了。哇，这里有熊啊？有。哇，要注意了。你没看到过吗？没看到过。没他看到，就说有，确定有。人家说有，但没见过，是吧？哦，原来这里边有人在做饭。这个寺庙是提供给上山的人在这儿做饭的一个地儿啊，几个房子里边，看这边，
这儿还有几口大锅，如果上山人多的话可以在这儿做饭的。哦，看我们上来这个寺庙之后又混了一顿饭，瑶瑶太社牛了，好吃吗？好吃好吃。嗯，你的饭呢？饭在这儿，我拿了舀了一碗，这儿这饭都端到手上了。行，谢谢，赶紧吃，赶紧吃。炖的这个乌鸡，还有这个这火腿，对，火腿。哇，